管子曰：令有时，无时则必是。顺天之所以来，五漫漫，六昏昏，孰知之哉？为圣人之四时，不知四时，乃失国之基，不知五谷之故，国家乃禄。故天曰信明，地曰信盛，四时曰正，其王信明盛，其臣乃正，何以知其王之信明信盛也？曰：甚使能而善听信之，使能之谓明，听信之谓盛。信明盛者，皆受天赏，使不能为昏，昏而忘也者，皆受天祸。是故上见成事而贵功，则民事皆劳而不谋；上见功而贱，则为人下者直，为人上者骄。是故阴阳者，天地之大理也；四时者，阴阳之大经也；行德者，四时之和也。行德合于时，则生福；鬼则生祸。然则春夏秋冬将何行？东方曰星，其时曰春，其气曰风，风生木与谷，其德喜盈而发出结实。其势号令修除神位，谨导避梗，宗正阳，治堤防，耕耘数亿，正金梁，修沟渎，昼污行水，解怨赦罪，通四方。然则柔风甘雨乃至，百姓乃受，百虫乃繁，此谓兴德。兴者长发，谓风。是故春行冬正则凋，行秋正则霜，行夏正则玉。是故春三月以甲乙之日发。五正，一正曰：论幼孤，舍有罪。二正曰：父决裂，受禄位。三正曰：动解修沟渎，父亡人。四正曰：端贤祖，修封疆，正千伯。五正曰：无杀泥妖，无千华绝玉。五正苟时，春雨乃来。南方曰日，其时曰夏，其气曰阳。阳生火与气，其德施舍修乐。其势号令赏赐复爵，受禄顺乡，锦修神祀，良工赏贤，以动阳气。九暑乃至，时雨乃降，五谷百果乃登，此谓日德。日长赏，赏为暑，夏行春正则风，行秋正则水，行冬正则落。是故夏三月以丙丁之日发五正。一正曰：求有功发劳力者而举之。二正曰：开九坟，发故屋，辟故峦以甲代。三正曰：令尽善去利，无差免，除疾漏田庐。四正曰：求有德赐不施于民者而赏之。五正曰：令尽居舍禽兽，无杀飞鸟。五正苟时，夏雨乃至也。中央曰土，土得食腐，四时入出，以风雨节，土易立，土生皮肌肤，其德和平用君，忠正无私。食腐四时，春盈玉，夏养长，秋聚收，冬必藏。大寒乃吉，国家乃昌，四方乃福，此谓岁德。岁长和，和为雨。西方曰辰，其时曰秋，其气曰阴，阴生金与甲，其德忧哀，敬正言顺，居不敢淫逸。其势号令无使民淫暴，顺履俱收，良民资以畜具，赏比群干，聚比群才，百物乃收，使民无怠，所恶其察，所欲必得，我信则克，此谓臣德。臣长收，收为阴，秋行春正则荣，行夏正则水，行冬正则耗。是故秋三月以更新之日发五正。一正曰：进博塞，与小便，斗易计。二正曰：无见武兵之任。三正曰：慎履农，
去拒收。四正曰：补缺塞彻。五正曰：修墙垣。周门闾。五正苟实。五谷皆入。北方曰月，其时曰冬，其气曰寒。寒生水与雪，其德纯月，温怒。周密，其事号令修禁洗民，令禁止，帝乃不懈，断行制罚。无赦有罪，以服阴气。大寒乃至，甲兵乃强，五谷乃熟，国家乃昌，四方乃备。此谓月德。月长伐，伐为寒。冬行春正则泄，行夏正则雷，行秋正则旱。是故冬三月以人鬼之日发五正。一正曰：论孤独，序长老。二正曰：善顺阴，修神祀，复绝路，受备位。三正曰：孝之祭，无发山川之藏。四正曰：补坚顿，得盗贼者有赏。五正曰：尽迁徙，止流民，与分益。五正苟实，冬事不过，所求必得，所恶必服。是故春凋，秋荣，冬雷，夏有霜雪，此皆气之贼也。行得一节失次，则贼气速至，贼气速至，则国多灾殃。是故圣王务时而祭正焉，作教而祭武，作祀而祭德焉。此三者，圣王所以合于天地之行也。日长阳，月长阴，星长和，阳为德，阴为行，和为势。是故日食，则失德之国恶之；月食，则失行之国恶之；彗星见，则失和之国恶之；风雨日争鸣，则失生之国恶之。是故圣王日食则修德，月食则修行，彗星见则修和，风雨日争鸣则修生。此四者，圣王所以免于天地之诸也。信能行之，五谷繁息，六畜直，而甲兵强，至饥则昌，暴虐饥则亡。道生天地，德出贤人，道生德，德生正，正生事。是以圣王治天下，穷则反，终则始。德始于春，长于夏，行始于秋，流于冬。行德不失，四时如一；行德离乡，实乃逆行。做事不成，必有大殃。月有三正，王室必理，以为九常。不忠者死，失礼者亡。国有四时，故执王室，四守有所。三正执辅，